注意听，这到底是什么声？咱试看恁哪者。后壁恁哪是大声啊？你入来时阵是拄着，那会愈徛愈大声对无？对啊，徛愈紧愈大声对无？对啊，你哪会拢知？所以我教你者，哦，看咩啊检查来。好，来。哦，咱家己先试看恁哪是毋是恁哪的问题，来注意听。哦，那会遮大声啊？你听到这个声，哦，上好是做一个检查，哦，看到底是气压伤还是皮带盘这边的问题。哦，莫讲歹去，变去了后你开大条的。哦，咱摕点时间做一个检查的，哦，开细条的就好。等阵哥，哦，甲你检查者。好。